如果你这样做杠铃划船，不仅背部没有任何的感觉，斜方肌和手臂会特别的酸痛。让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细节。首先，双脚的站距与肩同宽，两手的握距略比肩宽。想象杠铃拉至小腿部，肘关节做一个内收，往内掰杠的感觉，这样才能稳定肩胛，收紧背部。很多人拿起来后俯身做的不好，要做到腰背挺直，杠铃沿着腿部往下放，臀部上翘，感受到腿部后侧有拉伸感后停住，将杠铃拉至小腹部，在上拉的过程中，同时挺胸，后缩肩胛，下放时肩胛骨打开吐气。掌握以上这几个细节，背部的感觉就特别明显。